好，那开始翻第8之前，我们讲一下哈，我们有讲过线跟线的关系比线跟面的关系复杂一点点，多了1种，还有4种，所以你要先透过方向量做分类。所以你看到翻第8，你先把线它有的向量先拿出来，所以叫做221。而这里呢 L1 呢，它的方向量呢，你看出来是-2、-2、-1。L2 呢，它的方向量是442。你找懂？好，那我们的第一个动作呢，我们来看一下前面已经讲了，我前面这个讲得很仔细了。看第一个动作，先从方向量去判断嘛，对不对？好，所以呢，我们第一个动作，你发现大家都平行。好，所以就要难分难舍，我们不是平行就是重合。好，到这边为止。所以翻第8要讲的东西，就是说，请你去分类出来。那我现在做的第一种分类就是，他们在第一个动作的时候都发生平行。那你怎么在这个第一个动作里面再将它分开啊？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说，你不是平行就是重合啊。那我们这个时候啊，如果你想要继续判断，你可以有2种，你可以先做这件事情，先把它画一下。因为重合的感觉就是2条线就是一模一样的线。好，因为我要把它绑起来，就这样，这样把它绑起来。因为你把它重叠在一起，看不出来你在干嘛。好，那所以我们今天从向量平行这件事情，我们就确定你不是平行就是重合啦。那怎么把它们分清楚呢？到底跟 L 是平行还是重合？所以那个时候我们教了第2个动作，请在其中一条线上任取一点。那任取一点，那如果这个点有在第2条线上的话，那 OK， 那就是重合。那如果不在第2条线上的话，那就是只能平行了。所以第2个动作就是做这个动作。好，那今天大家都是跟 L 做比较，所以我们取点的话，那干脆就是取 L 上的点。所以 L 上的点取现成的就是102。好，那我上礼拜应该有提醒大家一件事情，就是找向量哦，不要直接分母抄下来而已，有时候要检查一下，为什么？因为有时候它心机很重啊。下面分母写的是一套，可是分子要故意这样，这里写一个什么1减 S 啊，就故意把你移到，有可能。OK。我们这次小考就出一个反移到的工具嘛，所以要记住。很无聊的，对，最近哦，讲到这个嘛，等一下再讲。我遇到一个很无聊的人，你知道吗？我差点跟他打架，你知道吗？真的，我跟差点跟他，真的不是嘴巴想打架，真的是真的要快打起来。一个大概40、50岁的中年男子，真的很无聊。我应该可以，我有可以。不在。可是我那个时候很担心，我就是克制自己不要打起来，因为我那时候电脑在旁边，我怕电脑被打红，而且那时候还买了一台新手机在那边用。等一下再讲，好，我们先教到这里。好。对。认识不认识？不认识的。我没有，你们都没有知道我买新的麦克风。对啊，这个收音很好啊。这不是这个。我是为了教学品这样。这个厉害的地方是什么？你看我这样讲话，我这样收音对不对？这样再给你讲的话。哦。哇！超屌的！麦克风。喂。啊。一般都听到，是吗？哦，说不定他们也想听的 ，OK。我太大声了，我小声一点。好。要唱一首歌。很炫的。啊，这次哦，我不要讲钱了，我就这样好不好？大家都不知道啊，对啊。可是礼拜天的时候，礼拜天我来学校，他来学校说，他觉得要不要帮我跟你说，他有上去，他有看到这个，然后就跟他说，哦，这隔壁老师的，就放过去。你以后就知道你老公有没有骗你 ，OK， 好的。啊，好，你老公骗你，说不定你老公有很多事情。他骗你，好，好 ，L 上找一点，好，那今天我们要去检验它有没有在 L 2上 ，L1、L2，所以带入 L1，跟带入 L2。为什么我今天讲那么三感情况？我们可以去。
好，所以你看哦，带进去哦。那带进去的话就带到上面来了。你看哦，我把102带进去，它有没有继续满足-1减3？有没有继续等于-0减1？等于-2加1？好，什么意思？我将102带到它的方程式，就带进去。好，等号继续抄。抄完之后呢，我再来做判断。你发现这件事情是不可以发生的，因为什么？因为我心算一下，这个是-2等于1嘛，可是这里是-1啊，是1/2啊，所以这两个有没有相等？没有，所以你就会发现这个东西已经不相等。好，这两个等号只要有一个发生错误，那就会确定不在我身上了，因为你不满足我的条件嘛。所以不满足的时候，那这个时候我就确定你们是什么？这个关系，对不起，为什么？你不在我身上啊，你在自己身上，不在我身上，所以我们两个现在只剩两个选项，平行跟重合，我选择平行。好，那如果带进去第二条线呢，你会不会发现它想重合？你就带进去试试看。所以第二条线呢，它是1/4加1，那0/4带进去0加2，2/，那也是1减1， 2减1。好，那你检查这两个等号，这是1/2，这也是1/2，这也是1/2，所以都相等啊，所以这个等号就check成功。那这个等号你就每一个都检查，只要有一个错了就不要啊，但是呢对的话要全对，错只要一个错，它就不在身上。所以这个时候他的选择他都对了，所以它就属于我在你身上，那我们就是重合的关系。好。那帮助思考，所以我们把图也稍微再画一下，这个图再画一下。那画那一圈是把它绑起来的意思啊，给大家参考一下。方向量，所以我还这么记得继续聊这些。好。好。然后看得出来哦。他们在第一步的时候就已经确定这件事情，就是他们不平行。不平行这件事情应该不会太难判断吧？对，123跟4-12不成比例啊，用看就知道嘛，对不对？所以我确定不平行。好，那这个时候他们就走向哪个动作啊？交一点或者是 Y 型。好，那这个时候我们的问题来了，我们上次有教几件事情，就是。那这个时候，你第二个动作要该怎么判断你是交一点还是 Y 型？那个时候我教你，那个教你的方法是用什么？交一点的话是在平面上，那 Y 型的话会在什么？空间上。所以平面上跟空间上的差别，我这个简单画一下。空间上跟平面上的时候的差别是有体积跟没体积的差别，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就要尽量的开始去制造体积。好，那你要做什么动作？你脑袋里面要有个想法，那个想法就是，你先用既有的两个直线的方向量，既有的直线，因为你现在讨论的是 L1 和 L 和 L1 哦，所以你是不是要先把 L 的方向多少123，和 L1 的方向量4-12，先把它写下来。好，如果你忘记我在做什么事情，那我帮你画一下。那一个图就是 L 画在这 ，L1 画在这。那老师，你怎么知道 Y 型？我又没说他 Y 型，你怎么觉得我在讲他 Y 型？我只是没连过来啊。老师，你怎么知道他交一点？我也没说他交一点啊。所以他现在是进可攻退可守，对不对？所以现在你要用的方法就是利用 L 的方向和 L1 的方向，再去找 L 和 L1 上各取一点，制造出红色这个向量。那我那天是不是有应该是找谁啊？理解还是张瑞良？张瑞良，我们有做过嘛？如果你交一点的话，你再找的向量其实是没有办法变成体，对不对？如果在空间上找的话，你找出来的向量，这样子，这时候你的向量就会产生几个了，好不好？现在需要帮忙吗？你说警察帮你，我可以帮你叫警察。你是修工嘛？好，回来。怎样？没怎样，怎样？不要看一下。好，所以来点。所以我现在确定要用红色的向量来试试看有没有成体积嘛？好，所以这个技巧想一下哦。好，所以你要在 L 上找一个点，那这个点应该蛮现成的，就是33点。
那 L1 上找一个点呢，也蛮简单的，就60负1。所以这样找330跟60负1。好，所做出来的向量分别是-3、3还有1。好，那我这样就写好了。好，我不知道你们，因为我现在画在这张纸上啊，所以你也不能告诉我说，老师你现在歪斜，我哪有说它歪斜？你这边可以连起来啊。我现在保留弹性，所以我现在要看这个向量跟这2个蓝色有没有产生共面。所以我现在在算体积，所以开始认真的算它吧。那你刚说我哪有刷过没关系，我前那是何罪？有关手机哦。好，继续。所以这个呢，算出来答案多少？好，这件事情我就交给，好，秦班算出来答案给我。好。秦班刚跑完，快死了。好，那我们来看下一个。没有，我懒得算了，我没有办法思考。有答案吗？没有啊，我从来都没有用答，我手上都没有写答。可是你要算那个行列式，我会算那个行列式的。对啊，你又不知道后面答案有时候会错啊，对不对？所以多少？我不是叫你帮我算一下，你帮我算啊，我可以聊天啊。这个、啊、就是随便一个向量和 VL 和 VY 去做行列式，测出来吗？测错的话扣他平时成绩好，那我们来测下一题。好，所以这个我们就可以去检验嘛。好了没？测出来吗？对啊。突然小老师要帮我算一下，养1000日用在一起。你没有养它，你只有养鸟的吗？对，接下来还有第2条线。我知道它不等于0啊，它等于0啊，它等于0啊。哦，0哦，好，那代表这个是等于0吗？确定吗？难道什么都要靠我自己吗？好，等于0，好，太好了。好，那另外一个的话，所以等于0的话，那就代表什么？焦点，所以你可以把这个图画完。我给大家教一点，你看把它画好。老师刚才不画，因为我不知道，所以我就保留一下。好，我通过行列式确定之后，我就回来。那这个就是教一点。OK， 这样懂哦。好，那另外一个呢，我们也是一样的道理，将它们2个向量1、2、3的方向和第2条线的方向-1、3、-2。啊，在这取2点。好，那这个点呢 ，L2 上的点呢，我们就找现成的2、4、3、3点，2、4。所以我做出来的向量分别是1、7、负，对，做出这个向量。好，那这个向量做出来之后，这个数字等于，请回答。-4，负21，负25，负40。天哪，我们超过自己，那你们有什么用？你看这，减9，等价是4，所以出来不等于0，没错。就算一下来，它就不等于0嘛。减59，这样是4嘛，减负40嘛，负45嘛。OK， 既然不等于0，那代表什么？它有体积耶，只是加绝对值才有体积。反正我现在只是确定有没有体而已。好，那有了，好，那这个时候就是很歪斜。好，确定。好，判断完毕。好，对，歪斜了，所以这个时候你可以事后诸葛画一下这个位置，懂吗？说，你看这里不会碰到，在这里会产生垂直这里，垂直这里，这个效果这样出现哦，这样可以吗？好，这是歪斜的判断。左边不是行列式等于0而已。哦，行列式等于0什么意思啊？先确定一下，这是什么？这是向量对不对 ？VL 的向量，好，那这是 V1 的向量。我现在随便在 L 上跟 L2 上找一点，产生第3个向量，把3个向量放到行列式去算，是在算什么？在算体积啊。但是呢，结果我不是唯一之数啊，我是真的可以算的，结果算出来等于0，代表什么？你们3个场地的没有体积啊，所以3个向量共面，所以就是这个效果啦。交一点的时候才有这个效果。OK， 这种现象应该大家看得出来哦。好，这样问题可以哦。
它交一点。好，那通常如果发生交一点的时候，通常都会被问一件事情，那请问一下那个点怎么找？那个点你知道吧？简单啊，就是 L 的上面有一个点在 L1 上嘛，对不对？所以你是不是可以透过 L 的参数式和 L1 的参数式是相同的点坐标来解它？所以如果当我们发现它是交一点的时候，要找交点，那我们就使用参数式来找交点。好，那怎么找呢？我们后面有一题可以来练习。好，所以这一题讲完喽，看下一题。好，先看范例10。哇，交一点那一题我没有教哎。没差，没教就算了。好，看范例10。听到了吗？好，可以啊，反正范例10也是要讲交一点的问题。好，那看一看范例10。说没有了。好，那范例10这一题呢？这一题我先讲一下，我们要讲的是交点的问题，可是呢，我要讲一个小细节的问题你要把它写清楚，因为如果写计算题这个地方没写好的话，你应该会被扣分。好，你先把题目看完。他说演唱会需要投射2道雷射光在舞台的地方交汇。他说空间设定为空间坐标雷射光从这个点朝这个点发射。所以请问一下，这个雷射光本来像光线，光线就是线，对不对？但是这个光线它不是真的线，它只是一个什么？嗨，你有问题吗？它只是一条射线。注意一下哦，这个光线它只是一个射线，它不是真的光线，它不是真的线。为什么？因为它是有出发的点跟往什么方向射出去。我们在不考虑能量会不见的情况之下，它会一直射出去，但是它后面有没有光？没有光。好，那我为什么要强调这件事情？因为当你解计算题的时候，你等一下要写的算式，每一个算式上面的细节都是被计分的东西。在指考里面，你计算题的过程只要有一个小错误，就是要扣你分。好，在第二个，那个小细节的地方，也可能是你决定你的答案是不是对的重点，因为你要的是射线，并不是光线，而不是那个直线哦。所以呢，我们先把题目看好。所以由 A 往 B 的方向射出去，我现在给它点坐标。好，之后他还说，那我们今天再用另外一个光线是从这个点 C 点射出来，那沿着什么方向？沿着平行 S 轴的方向。那什么叫做平行 S 轴的方向？那你就想象 S 轴是什么方向 ？S 轴就是从原点往哪一个点出发？100出发的方向。所以呢 ，S 轴的方向我们简称100。那你说为什么不要200也可以？好，可是呢，他只说沿着 S 轴的方向，有没有说走正向还是走负向？没有，所以这个时候呢，过西点的那条光线呢，我们基本上可以往这边射，也可以往后面射。所以过西点的那一个光线，我们既然还没有确定要往哪边射，只是这2个方向，所以西点的那条线，我们就直接用什么直线来代替。因为你今天不知道往 S 轴的方向是往这边还是往这边。所以两边都有可能做得出来，对不对？所以就是整条线你都要，整条线你都要。好，那他说我想要相交，那基本上就是2条直线有没有交点？好。对啊，为什么昨天一直要讲苗栗草莓王？那是什么？有一人是从苗栗来，有一个人他的绰号是苗栗草莓王。不是，他是一个网络上的梗吗？没有，是他苗栗，他苗栗的。只是那个剧情里面在讲那个。没有，那个人绰号是苗栗。哦，在演的那个人是苗栗的，哦，他家种草莓。没有，那为什么要叫草莓王？他喜欢吃草莓哦。好，算了，不解。那我一直在想，苗栗草莓王是什么梗？对，很有过火。好，所以我们刚才看参数式，所以 AB 我们是要假设的是射线参数式哦。好，那射线参数式的话，我们虽然没有讲过，但是以前有说过。射线的参数式跟直线参数式写的方法很像。就是告诉人家你从什么点往什么方向前进，但是它只有从出发点之后，后面没有。所以你今天出发点是 A 点，那你就写 A 点开始好了。那你往的方向是 AB 的方向好，那 AB 的方向是不是就是这个方向？所以向量 AB， 注意啊，上面写的是射线 AB 的符号，下面这个是向量 AB， 没有写下面那个是向量好。那向量 AB 是多少？计算一下，324。所以你的方向量就是 3K、2K， K 又过了，我用 T 和4T，那你的 T 属于
好，那这就是你的射线 AB。好，那如果你写这样的话，在指考里面你就会被扣分。为什么？名不符其实啊，对不对？不是名不符，名不符啊，因为你都已经知道你要做的是射线，可是你写的是什么？直线啊，你明明就写直线参数式，啊，你为什么会觉得它是直线？因为你觉得其实什么都可以，也就是你的题如果带负号，可不可以往后射？可以啊，所以它今天可不可以往后射？不可以，所以这里 T 要写什么？大于等于，这很重要。好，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过西点的这一条线呢，我们叫做 LC 好了。过西点而已啊，我有哪知道你要往哪里射？不知道，所以 LC 的方程式呢，就说 XYD， 也一样用参数式把它写出来。它是从过04K 所以04K 写上去，方向量呢，注意下来它是 S 轴的方向，所以 VS 我们用100，因为它的直线的方向是沿着 S 轴方向射，所以它射出去的方向量是100。好，那参数呢？因为前面已经用过 T 了，下一个参数你用 T 可不可以？当然是可以，可是你等一下要一起计算。那一起计算的时候用一样的代号就不好，对不对？就像你在同一个题目，你设小明的潜是 S， 啊小华就是2S， 啊那个小英跟小华的潜也是1:2，你也设 S2S， 当然没有错。可是你要一起算就不能算啊，所以你要设不同的参数。所以要等一下一起计算就不用啊。那因为 K 又过，所以我们就换一个参数，哪一个英文字好像？好吧，好，再好吧。好，那我现在讲一个习惯哦，因为我们说写方向在写 R， 那零 R 根本就没有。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同学会有假象，看到零 R 还是有 R 的。所以你如果觉得是零 R 就不要写 R 了，然后就长这样。那 R 有没有要求什么？随便的，就这样子 ，R 属于 R， 因为你。这样子设，因为你没有告诉我往那边还是往这边。好，那这个时候你希望它们相交嘛，对不对？那相交就是什么意思？就是把它反过来，就是你直线 AB， 射线 AB， 和这一条直线 LC 要能碰到这个点。那碰到这个点的时候，就是你上面的点坐标和 LC 的点坐标刚好match到，那match到的效果就是 A 坐标等于 A 坐标。我可能想要后悔 ，A 坐标等于 A 坐标，所以你3T 要等于 R， 在 Y 坐标2T 要等于 Y 坐标 ，D 坐标2加 4T 要等于 K， 3个解联力，所以有焦点就是在做这件事情。就会发生下面事情。好，那下面这些事情你很快就算出来 T 等于2，那将 T 等于2再带上去啊，你要 R 就等于6。那这个时候再往下带的话，你的 K 就会等于多少？好，所以你要问题全部都找出来。所以他们会相交吗？当然是会。那相交的点坐标是多少呢？我们就可以透过把 T 等于2带进来，就会得到6、4、10。而这个时候 K 等于多少 ？K 等于10。好，那这边我要强调一件事情，那件事情就是，当你 T 等于2的时候，你要旁边写一个 OK。为什么 OK？ 因为它在你的假设范围内。好，那我现在讲的就是陷阱。这个题目它可以是在多选题里面，或者是选择题里面，它给了一个不同的条件。那其中有一个条件是讲这样，他说在 K， 它有没有焦点？结果算出来 T 等于-2，这时候你还要那个焦点吗？不要，因为你的光线是往前面射的。往前面射的时候，那为什么你会算出有焦点？好，因为你的焦点交在这里，你交在 AB 射线的后面。可是我光线往前射，怎么会有在后面有焦点呢？所以那个焦点就不是焦点。所以这个时候，这个答案是无解，你懂我意思吗？所以要小心这件事情。OK， 好，所以你的参数的假设是后来你答案检验是不是正确的一个重要的依据哈。好，这也是计算题的模型。好，那下一节我们再继续讨论其他的。好，现在休息一下。